哎，主席啊，我们请这个次长哈，黄次长哈，邀请黄次长。还有我们自来水公司的陈总经理哈。陈总经理。好，吴院长。哎，次长哈，那个我一并问了哈，这个次长跟总经理哈，有关于这次的这个修法里边呢，自来水。导水、送水、配水管线及自来水用户用水设备，哈，这新增条款里边，哈，送水设备，哈，工程应交由自来水管线承装厂商承揽装修，并向，再向自来水事业申请竣工供水时，这个重点在这个地方，哈，应减负相关水管工程工会同业工会核发之申请竣工供水会员。会籍证明单呐、那么这个证明单哦，在这个地方证明单要他们的这个会员提供这个供水会员的会籍证明单，这个是什么意思？换得供水啊？你认为这个修正的这个条文里面，对你们将来的业务上的执行会不会有障碍？跟委员报告，刚刚那个林委员已经又做了修正啊，就"方得供水"后面那一段已经去掉了因为我们会觉得说。那那个你花那吸取的会员会籍证明单呢？那吸取的会员证明单呢？对，但将是来在申请在使用者，使用者在申请这个供水的时候啊，专接管线的时候供水的时候，还是要工会来发这个证明单，是不是？对，我们要那发这个证明单不是他的这个权利不是在已经架设在我们这个行政单位里边了。对，因为你整个自来水公司里边，将来就被他把持了。对，所以我们把后面文字的有再修正，就方得供水，需要但其想法那个特别，这段文字也就没有。问题是在方得供水前面，他有一个必须取得这一个竣工供水会员会籍的证明单。是。这个会籍的证明单，这个